师傅帮我看看，我是1965年属蛇的女的，我自己身上有没有灵性？因为前一阵子师傅帮我看过图腾，肠胃不怎么好，现在好一点了吗？好多了。对现在有一个灵性到颈椎到喉咙，你的喉咙会咳嗽，经常讲话就会咳嗽。前一阵子感冒啊，我告诉你，就在喉咙里这个散。多少张小房子啊？这个倒不多，32张。32张。师傅帮我看看家里的佛台，还好啊，还可以啊。还有看看我的业障比例。业障不重，24，感恩师傅。我们的业我们自己背，不让师傅背，感恩师傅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，再见。